们距离你们学测班开课还有大概到28号左右嘛，你们7月1号正式开课嘛，所以呢，今天5月20号那个我老婆生日，然后除了这节课之外，我还有1、2、3、4、5堂课。没有无所谓，我已经没有收到礼物，也没有买蛋糕，怎么办？你们会生气吗？真的吗？你爸爸还会收你妈妈礼物吗？好，那我等下回去7买2颗，好吧？没有，因为大家都忙啊，然后其实我也是，他就常讲说我婚前一个样，婚后另外一个样。我记得我结婚之前，高中的时候，他生日，有一次在那个我是童军社的哦。然后就利用童军团库里面，然后呢，请我大概4、5个好朋友，都是童军社，帮我吹气球，用嘴巴吹，以前那种噗噗噗的，用嘴巴吹了好几百颗。那个打脚踏车的那个就好。没有，那时候没有想到这种东西啊，所以这个气球大概一直吹，然后呢，整个那个团部的那个气球大概有到膝盖这么高，哇塞！然后又放了一棵圣诞树这样子。为什么放圣诞树？因为会闪闪发亮啊。那是圣诞节剩下来的，留下来的嘛，所以废物利用一下，他就布置一下，然后喷那个什么，哇，好漂亮，很浪漫。就是那是婚前啊，第一次在一起的第1年才会做这种事。现在叫我做这种事，我先睡觉比较有用。来帮你吹。真的吗？啊，好啊，好了，重点是这一个哦，但是呢，又考量到你第3次段考这一节课，对不对？是不是？好，所以我必须把这节课找个时间来调整一下，就是上课。好，那我们现在复习到第7单元结束，接下来第8单元是三角，三角的部分，那你自己看一下目次好了。我上次有跟你们讲说，我们大概就是以前面3册为主，好，那因为第4册现在正在上，所以好像复习可以，但是就是可以讲快一点点。好，所以三角、直线语言、平面向量，我相信直线语言以及平面向量，你们可以很快的就吸收了，因为向量现在还在学，对不对？就之前现在已经学到那个2次曲线了，所以基本上第9单元跟第10单元的话，我看能不能1、2节课把它解决掉。所以我们后面的会留个1、2节课来把第4册的一些重点观念再重新讲一次。所以这样子的话，你们的学测数学大概就已经复习完成，就是这个范围。但是我先跟各位讲，一次还不够，就是等到你暑假全部再上完一次的时候，那观念又更深了。但是你还是得靠自己再多算几次，好不好？期许自己数学看能不能12几分，期许啊，期许哈。那但是你要有个目标了，至少要10几分以上啊，特别文组的你不要放弃数学，对吧？就是数学其实总积分拉高，当然就比较有利嘛。OK 吗？好，所以我们待会三角看尽量上，看上到多少。那所以剩下这几课，我先跟你讲一下预告，就是说这节课我们会找个时间来安插一下比如说礼拜2或者什么时候的晚上，或礼拜6无聊的时候来上一下课也可以，好不好？好，对不起，好 ，OK， 好了，这时间点大概就这样子好。好了，我们继续看一下刚刚的那个最后，第7单元的最后一个数据分析的回归直线，回归直线。回归直线其实它在讲的是一个，就是说那一条线到底怎么算出来？它也是一条直线所以它也是一条直线方程式它也是一条直线方程式。那你大概稍微看一下回归直线的部分呢，这里有一个东西叫做 y 等于 b0 加上 b1 x。我先跟各位讲，其实这个是一个它所推导出来的一个式子。那其实这跟我们以前所学的直线方程式完全一样，因为呢，我们以前学的是叫 ax 加上 b， 对不对？其实这个 b0 就是这个 b1 就是它嘛。那请问你这个是谁？在直线方程式里面，这个 a 代表的是直线的什么率？斜率嘛，对不对？所以这个就是斜率听懂意思没有？好，那这斜率的算法呢？课本上有写的 sigma x， xi 减掉缪 x 的跨弧平方，然后呢上面是2个相乘加起来。请问你这个 b1 很像前面的什么东西？相关系数像不像？像不像相关系数？而且呢，它很像，但是它少了某一个，哪一个？来，我
记一下。相关系数的部分呢，上面是不是等于sigma xi 减掉 mu x 乘上 yi 减掉 mu y？ 这是第几格？刚刚讲的第5格嘛，对不对？这个是不是刚刚我们这一整个7格法里面的第5格，对不对？然后呢，分母的部分呢，相关系数来讲，它这里是不是等于这样子？好，这个是相关系数哦。可是呢，你自己看一下现在的所谓的回归直线的斜率B1，它是所谓的下面只有这一个那 xi 减掉 mu x 的括弧平方，对吧？上面还是一样，没有变 xi 减掉 mu x，乘上 yi 减掉 mu y。好，刚刚这一格里面的这一格叫做第5格，第6格，抱歉，这个是不是叫做第7格？所以呢，刚刚的5、6、7公式是这样子嘛，6跟7乘在一起。可是呢，不要忘记要开什么，这里是不是要开根号，对不对？看得懂吗？但是这个东西呢，就要记得，它就是5除6，有没有问题？这是7格法里面的第5格跟第6格，就这样子而已。所以斜率你可以这样算 ，OK 吗？好，斜率可以这样算。所以待会呢，我们自己来看一下。它的2个题目也是一样，给你几笔数据之后，让你去算它的一个斜率。好，那再来呢，这个 B0，这个 B0指的就是常数项，跟这个 B 的意思是一样的，对不对？好，那 B0后面有你写一个东西它是写 B0等于mu x， 减掉抱歉 mu y 减掉 B1 mu x。好，这个你把它框起来跟这个 B1， 这整个把它框起来，这2个，这是一种做法。但是呢，在这个地方我要跟各位讲，其实在求那个回归直线，它就是一个直线方程式嘛，对不对？它就是一个直线方程式，所以你可以用另外一种东西叫做点斜式。点斜式，好，也就是一个点搭配它的斜率，就可以求出直线方程式。来，我写一次给你看y 减 y0等于 m 乘上 x 减掉 x0。有印象这是直线方程式的其中一种修法吗？对不对？这叫点斜式。好，那在我们的直线方程式里面呢，回归直线里面，这个斜率其实就是所谓的 B1， 对不对？听懂没有？好，那现在呢 ，y 减掉 y0跟 x0，x0跟 y0指的是直线上的任何一个点，对不对？直线上的任何一个点。那对于回归直线来讲，有一个点一定会必然通过的是它们的什么值？平均值。所以这个点叫做 mu x、mu y， 这是回归直线会必然通过的点。所以呢，点斜式那个点，我这里可以把它改成 mu y， 等于 B1 乘上 x 减掉 mu x。这是另外一招的算法，有没有问题？所以这2种方式都可以。那这个东西是直接把那个常数项求出来带进去，斜率求出来丢进去，直线回归方程式就出来了。这个东西是把斜率还是得算，斜率还是怎么算？还是用5除6，这个方式来做。做完之后，你带那个平均值的点就可以了 ，OK 吗？好。那这个地方呢，我就不去详细的去推导这个公式了来，我们看一下第10题，回归直线。你把它写上去第一种方式是，我写的有点乱这样子，这是第一种方式。第一种方式，可以吗？然后那个 B1 在这里这是第一种方式，搭配这个 B1。那第2种方式是这一个。OK 吗？我个人倾向于用这种方式来做点斜式，那就跟前面的直线方程式完全没有什么差异性因为这个东西你会忘记怎么做有时候公式太多也会忘记。那这个很简单，你就记住一件事情你就写这个必然通过这个点，那这个点其实就是所谓的重心的概念因为我们要分那个数据分布的这么乱然后那个回归直线你一定会通过那个平均的值。
直接来了哦，来，右手边那个第10题，你如果 OK 的话，其实7格法你可以自己再练习一次，马上把那个7格完成。那同时老师在黑板上也会画那7格。好，我们看谁写的比较快，不是了，谁写的哦，有没有跟我一样哦？我那个 star 哦，这个星星的意思就是这个哦，这一个叫做 X star 哦，这一个叫做 Y star。因为后面如果我用7个慢慢这样撑开的话，好像写起来整个框框会变得太大，听懂吗？好，你可以学我这样把它代替起来，哦，其实没有差，自己看得懂就好了 ，OK 吗？哦，有没有？这个是两两相乘啊，两两相乘。啊，第6个是它的平方，第7个是它的平方，好，就这样子。写法跟前面一样哦，只是我用符号来代替，就比较格子可以画的比较小一点。好，频率值要先算出来，然后。自己写写看哦，写完再抬头看，哦，还抬头。其实呢，所谓的7格法就是7格，可是呢，如果只有求回归直线的话，第7格根本不需要，对不对？只要6格就好了。那我们比较381一点，把第7格也把它写出来，好，提醒一下自己。那当然，这个第7格是没有用的，所以待会可以不用看它，这个可以不用看它，啊，这是第5个，这是第6个。记住，我们黄色这一行叫总和嘛，啊，所以一定要有总和。再讲一次，7格法里面，其中第3格跟第4格的总和，你要特别注意哦。这个离差是用来检查你这里有没有算错的。你如果把所有的离差加起来没有是0，那代表你离差有地方算错，听懂意思没有？好，所以离差一定要加起来是0哦。那当然加起来是0之后没有问题，我们再往下相乘以及平方，哦，这样就确保整个数据是完全正确的。好，所以呢，接下来很简单，来。我令
斜率 B0啊 B1啊，那写 B1 我们就用 B1 就等于5除6哦，你这样想法就好了。第5个除第6个，所以答案就是等于11除16，16分之11，这是斜率，可以吗？好，好，那再来呢？带公式就好了，点斜式可不可以？好，因为直线必然通过哪一点？再讲一次，什么点？平均值。好，直线回归直线必然一定会通过那个所谓的平均值。好，谬 x 以及谬 y， 所以我那个点可以用那个平均值7172跟64来做。好，所以则回归直线哈 ，y 减掉谬 y， 我写一次好了哈。就会等于 B1 乘上 x 减掉谬 x， 好，这是我们一个用点斜式的方式来做。好，所以呢，接下来就直接带了 y 减掉谬 y 60，就会等于 B1 16分之11，好，乘上 x 减掉谬 x 172，好，就这样子啊，你写这样子 OK 啊，好，当然最后你把它整理一下会更棒，对不对？有问题？好，第一小题那个 y 对于身高哈，体重对于身高的一个回归直线方程式就是这样子，哦，或者是你把它全部乘开，哦，也可以，哦 y 等于好16分之11 x， 好，这个乘这一个哈，再加60，所以刚好就是58又1/4，或者好。这是化简完的结果哈 ，OK， 这是第一小题，没问题。好，再来呢，第二小题的部分啊，第二小题的部分。他现在说，如果今天呢有一位同学身高是188公分，可以预测他的体重是多少？哦，可以预测他的体重是多少？来，你就是把它带进去嘛，因为你现在的身高是188，代表 x 用188带进去，188在这里，哦，所以 x 等于188带入。好，那当然就是 y 的部分就等于16分之11，好，16分之11乘上188。好，再去减掉58又1/4，好，这样的一个题目就这样来算就好了。好，所以最后答案就是等于71公斤。这个东西其实，这种身高配这种体重是不正确的。好，男生如果171 58公斤太瘦了，对吧？好，老师大概就171嘛。啊，170啊。啊，真的不是169，170啊，好，然后大概70公斤，但是我们的标准身高，不，我们这种不是标准身高，对不起，我以前是标准身高，很多人有智商了，就是170的人体重大概要落在62、63才做标准，然后我每次去测体重都说过重，那其实这个不准的，你看一下，如果我这种身高62公斤，我大概这样，全身瘦逼发的哦，不行，男生要吃重一点哦。稍微练一下，好，所以呢，这个188 71公斤，这现在我的体重，然后如果我188公分，大概杨博生那种身高了，好，那种体型，你觉得好看吗？我就跟他说你要吃胖一点，练壮一点，要不然像竹竿一样。好，所以呢，大概就这样子，有问题，他可以找出他的东西，相关性可不可以顺便算？相关系数可不可以顺便算？可以顺便算啊，好，比如说相关系数来。这个是等于根号的5是11，好，然后16，好，乘16，就这样子，好，所以它是不是这样子？好，16分之11，所以大概接近多少？0点几？啊？没有算哦？有没有？我在期待有人跟我讲，好吧？7、7、6、42、7、7、1、2，在0.69多嘛，对不对？是不是？好，大概0.69多，0.69左右了，大概了啊。也就是说，你的身高体重其实，
相关性不是那么强啊。以这样的一个数据来看的话，它不会说你增高多少你就马上跟着增高多少。好，中度。好，所以呢，6875嘛，45度69，对不对？刚刚算过一模一样。有算过一模一样的数据是不是？对，0.6875，对，我记得那题的答案。好，所以呢，这一题答案就是71公斤，会不会？来，隔壁这一题我就不再算一次喽。这一样的做法，也就是把它用成6格或者7格你都可以。那写完之后呢，带公式，答案出来了，会不会相关？回归直线的方程式。好了，来，那没有问题的话呢，我们第7单元就结束了，来进入第8，第8三角。很快你看我们要进入高2的课程了。那高2课程其实对你来讲比较近所以大概印象都还蛮深刻的。三角函数最重要的就是什么？主角要定出来，对不对？好，那必然在直角三角形里面去求这种东西。OK， 好，那我们初步的一个概念就这样子。来，我先擦一下，你们先稍微 review 一下，好不好？好，来111页，第一，你先大概看一下，你还印象有多深还记得多少东西？好，三角的部分就是这个直角、主角定好，对不对？它这里说，如果是主角的话，这叫什么角？配角，叫邻角，对啊，邻角，不要忘记那主角定好之后呢，主角的对边那个边叫什么边？对边它的旁边叫什么边？不叫旁边你们以前高2我记得很好笑，就一开始在问的时候旁边主角配角这样子。好，那这个斜的就叫斜边嘛，这是没什么问题OK， 好，那所谓的正弦值正弦值上就是0分之什么？0分之对，要你特别记住嘛，对不对？0分之对，但是有些同学还是用这个方式来记嘛，对不对？有印象吗？sin x 对不对？所以它叫做0分之对，斜分之对，我怎么一直讲错了？斜分之对，斜分之对。好，那 cos 西塔叫做斜分之0边。好，那当然还有同学这样，OK 吗？可以了所以斜分之0。我们这个大概再讲一下就好了好，那最后的一个 tangent 西塔等于0分之对，对不对 ？tangent 就是0分之对，那就这样记 ，OK 吗？0分之对。好，那因为你们都没有教那个，高3有没有教 ？cotangent 有secant cosecant， 好，那就是所谓的 sin 跟 cos 跟 tangent 的导数嘛。对不对？那当然你们没有教，我们就不用讲，你们等到高3的时候再学 ，OK 吗？其实它就是导数sin、cos、tangent、cotangent、secant、cosecant，那东西就是所谓的导数关系。好，就是把这颠倒过来就好了 ，OK？ 好，那接下来呢，这些东西没有问题的话，我们来看一下下面还有几个东西第一个，平方关系这大家都会，sin 平加口平等于，这是没有问题怎么推导来知道吗？如果这叫 a 平，这叫 b 平。不，这叫 A， 这叫 B， 这叫 C 好了，来，我不是 A 平 B 平好，那请问你直角三角形满足什么关系？勾股定理 ，A 平加 B 平，是不是要等于 C 平？对不对？勾股定理。那如果现在把所有人都是给它除 C 平，你除 C 平，讲到 C 平我就气，我上次不是用一个油头吗？结果被小金门的学生笑说：“老师你好像炒西平，差那么多。”来这个东西，请问你 C 平分之 A 平都有平方，是不是等于 C 分之 A？然后这里是要 C 分之 B， 我是不是讲 Justin Bieber 吗？OK， 来这里是 B，OK 吗？
你，那西分之 a 谁啊？斜分之对，是不是 sin？ 啊，所以 sin 平加 cos 平等于1，好，这样来的 ，OK 吗？好，所以第一个叫做平方关系。那再来商数关系就是 tangent 啊 ，sin 除 cos， 好，就等于 tangent，sin 除 cos 就 tangent。好，啊，这个不用再讲了吧，哈 ，sin 是不是等于这样子？好 ，sin 是不是等于斜分之对，对吧？好，然后呢 ，cos 是等于 b 啊，西分之 b， 那这两个约分完是不是剩下 b 分之 a， 对不对？好，所以0分之对，就是 tangent， 好，所以它们的关系就长这样子。好，这叫做商数关系。那再来余角关系 ，sin 的90减掉西塔等于 cos 西塔 ，sin cos 的90减西塔等于 sin 西塔，这两个叫互余，对不对？好，余角关系可以吧 ？OK， 那没有问题的话呢？下面有一个锐角的正弦、余弦、正切的一个增减，好，在一个三角形里面，我问你一件事情：如果这个角度在小于45度的时候，哦，斜边都不变的情况下哦，斜边都不变的情况下，小于45度的时候，请问你谁会变短 ？sin 不，对边是不是变短？相较于邻边来讲，它是不是变长？对不对？所以我问你，小于45度的时候 ，sin 比较小还是 cos 比较大？哦，一样，对，谢谢。好，听得懂意思吗？再讲一次，再讲一次。如果这是45度，请问你1比1比根号2，对不对？可以吗？这两边长是不是一样？那请问你 sin 45度是不是根号2分之1 ？cos 45度是不是也是根号2分之1？对不对？当我把角度45度缩小了，来，比如说缩小到了剩下30度来讲，好，那这个地方呢？请问你1比2比根号3，对不对？请问你一件事情，现在的 sin 会不会等于sin 西塔是等于2分之1？这里是不是等于根号2分之根号2？请问你这两个哪一个比较小？当然是2分之1比较小，对不对？所以你就记住一件事情：当我角度小于45度的时候 ，sin 会越来越小，越来越小幅，那 cos 就会越来越大，听懂是吗？好，同样的道理，如果今天大于45度的时候，这个时候呢 ，sin 也就是对边是越来越长，好，你就是把它想成这样子，看懂吗？好，所以对边越来越长的情况下，那当然 sin 的值就越来越大 ，OK 吗？好，就这样子。好，所以它的大小关系可以这样来看。好，那你看一下下面，如果西塔介于0度到90度之间，当锐角西塔渐增时，sin 跟 tangent 的值会变大。你在旁边写对边变大，对边变大。好，当对边变大的时候，你的整个值就会变大，那 cos 的值就会变小。好，那再来那个 sin 西塔永远都比 tangent 西塔来得小，以及后来下面的一个 sin 西塔跟 cos 西塔的一个比较的话，我刚刚有用45度来做界限，有没有看到？哦，那 sin 西塔介于0跟1之间，然后 cos 西塔介于0跟1之间 ，tangent 大于0 ，tangent 已经正了，对不对？好，好。这个都还没讲到广义角，对不对？好，现在都是在我们的锐角的一个范围0到90度之间去看。好，那我们现在翻过来看一下这些题型哦。好，其实我觉得这本它突然间翻过来的时候，它跳的题目就比较稍微复杂一点点哦。但是我在这里再讲一次 ，OK， 我把这个东西稍微复习一下。以这个来讲，以这个三角形来讲。我们的 sin 西塔，再讲一次，是不是等于斜分之对边，对不对？那如果今天要求对边，你就想到 sin， 对不对？就想到 sin， 有没有问题？对边就跟 sin 有关系嘛？那我就要用斜边去乘 sin， 这有问题吗？这个方式是基本观念的想法，对不对？这个是在求边的时候的一个想法。可以吗？所以同样的道理，我问你，如果要求邻边，
那一定是用斜边去乘什么 cos， 有没有问题？好，原因是怎么来的？因为 cos 西塔是不是等于 c 分之 b？ 好 ，a b c 老师写在那里嘛，有没有看到？好，所以如果你要求边长的关系的话，大概是用这样的想法会比较快一点点，可以吗？好，有这个想法的话，我们来解这一题会快一点点哦。好，好吧，差从最前面差。好，我们看一下这一题哈，这一题是这样，我先画个图。这里90度哦，好，角 A， 角 B， 角 C， 如果角 C 是西塔，这样子，好，当然它还有一条线嘛，我还没有画，就是 AH 垂直下来的。我们先这样看，因为有时候你要看主角，哦，主角的在哪里？主角在这里，那请问你主角对面那个叫什么边？对哦，有问题，所以你要这样看哦，主角的对面叫对边，主角的旁边叫邻边。可以吗？然后主角的，这个90度对的边，这个叫斜边，这当然没有问题哦。所以先这样看，可以吗 ？OK， 就这样子。然后呢，题目再跟我讲说，在三角形 AB 中，角 A 等于90度，角 ACB 等于西塔，然后 BC 等于1，好，这段斜边是1，好，斜边是1。来 ，AH 为 BC 上的高，则下列的一个选项何者正确？我们先看一下哦。对于 AB 跟 AC 来讲，AB 跟 AC 来讲，对边跟里边，我们先把它长度算出来，或者是一个它的一个值可以算出来。来，三角形 ABC 当中，好，在这个三角形里面，请问你 AB 叫做对边，对不对 ？AB 叫做对边，对边是不是用斜边去乘上什么？对边跟什么有关系 ？sin 有关系嘛？所以呢，它是等于1乘 sin。好，就是 BC 乘上 sin， 好，答案就是 sin， 对，因为 BC 长度是1嘛 ，OK 吗？同样道理呢，来 AC 也是一样，来 AC 的长度 ，AC 的长度是不是邻边？那邻边的话，是不是用斜边去乘上 cos， 所以一样是叫 cos， 好，所以它的值，长度分别是 sin 西塔跟 cos 西塔，这是一个代表的一个符号而已。好，那接下来呢，我们来看一下，我把那条画上去喽，来 AH。当然，这个 AH 因为它是高，所以也是直角三角形，听懂意思没有？好，所以呢，对于这个 AHC 这个小三角形来讲，主角还是它。这时候你的对边变成 AH， 对不对？好，斜边变成 AC， 听懂吗？好，然后 HC 变成邻边，好 ，OK 吗？那所以我现在必须把这一个邻对斜先把它擦掉，才会被你搞混。好，来，这擦掉了。好，来，请看这里，好。所以每一个直角三角形，它有自己的对边、斜边跟邻边哦，好，不要搞错了。来，我们先看一下第一题，它要求 CH， 好，第一题 CH， 来 CH 的部分，请问你 CH 是不是在这个地方？它是这个 AHC 当中的一个邻边，对不对？所以它是不是要等于斜边乘上什么西塔？邻边等于斜边乘 cos， 所以它是等于斜边 AC 乘上 cos 西塔，可以吗？可以吗？好，那 AC 刚刚才算出来它是 cos 西塔，所以 cos 乘 cos 叫做什么 ？cos 平，好，所以叫口平，有没有问题？那个平方还记得吗？不要写在西塔的外面哦，它是写在 cos 跟西塔的中间这里哦，口平。OK 吗？好，所以第一个选项是错的，对不对？它写sin平是错的。好，来，再来第二小题。来 AH， 好 ，AH 是所谓的对边，有没有？在三角形 AHC 当中，它是所谓的对边，所以呢 ，AH 是要等于斜边乘上 sin 西塔，所以呢 AC 刚刚是 cos， 所以 cos 乘上 sin 就是 sin cos。OK 吗？好，就这样子，所以这一个选项是正确的，第二个选项正确的。好，同样道理 ，BH， 这里我擦掉了。好
先看一下这里啊，BH 在左手边这个三角形哦，它也是直角三角形，可以吗？可是你要注意哦，现在左手边这个三角形里面，它跟右手边这个三角形两个是什么关系？相似，对不对？为什么相似？很简单，这里90，那西塔加这个角是不是也是90？啊，这个角加它也是90，所以它应该是多少？西塔有没有问题？再讲一次，西塔跟这个加起来90，那角 A 90嘛，所以这个人加它也是90，所以它当然就是西塔，两个要一样的嘛，好，所以换过来了，换成这里是角度是西塔，它是主角，所以 BH 就是对边，听懂意思吗？BH 就是对边。好，那在这个三角形里面，对边是 BH， 邻边是 AH， 斜边是 AB。OK， 好来，所以第三个选项一样哈。来 ，BH， 好，对边等于斜边乘上 sin 西塔，有问题没？那刚刚 AB 的部分它是 sin 西塔，所以 sin 西塔乘 sin 西塔，当然说所谓的 sin 平西塔，好，所以第三个选项也是正确的，对不对？好 ，OK。好，那最后第4个跟第5个，来，第4个在求三角形谁 ？ACH 的面积，来，三角形 ACH， 好 ，ACH， 那就是1/2的底乘高 HC， 好 ，CH 乘上 AH。那 CH 跟 AH 都在那里了，所以我把它直接带过来就好了，所以等于1/2的。来 ，cos 平西塔乘上 sin 西塔 cos 西塔，好，就这样子。好，所以呢，把它合起来没有错嘛，哈，所以答案是正确的，1/2 sin 乘上 cos 的3次，好，就这样子。好，那再来最后一个，他说三角形 ABH。好，除上三角形 ACH 等于 tangent 的平方西塔，好 ，tangent 的平方西塔。来，第5个，稍微这样看一下哦，三角形 ABH， 三角形 ACH， 好。对于三角形 ABH 来讲，它是左手边那个面积，面积的话一样啊，1/2的，我一样造型，待会再来约分给你看，1/2的底乘高，可以吗？那右手边那一个ACH， 它是也是一样，1/2的底是 CH， 乘高也是 AH， 所以基本上这两个部分呢。有没有看到？所以面积比其实就是所谓的一个 BH 比上 CH， 那 BH 刚刚有算出来吧？sin 平。好，然后呢 ，CH 是口平，所以呢，两个都有平方，是不是可以拿出去？所以是变成这样子 ，sin 西塔除上 cos 西塔的跨无平方，当然就是所谓的 tangent 平方喽。好。这一题我慢慢讲，一个一个慢慢讲，让你清楚一点，稍微复习一下以前所学的三角函数的基本观念，好，熟练一下。
那没有问题的话，我们来进入第二个范例哈。第二个范例，这个题目也常常是出现哈，它是一个利用那个术语式里面我们学到所谓的二次公式以及三次项的公式，然后把它展开。哦，那利用那种想法来做这样的一个三角函数，搭配三角函数来做。OK， 来，我们先看一下这里哈。第一个呢，它题目告诉我角度介于0度到45度，所以请问你 sin 比较小还是 cos 比较大？好，对，好 ，OK， 来，所以 sin 比较小，对不对？要记住哦，哦 ，sin 西塔会比 cos 西塔来的小。OK， 好，那再来题目就告诉我 sin 西塔加 cos 西塔等于7/2。当初在算这个题目的时候，有跟你讲过，你看到两个相加就手痒，把它干嘛？平方，对不对？哦，同时把它两边平方。为什么要平方呢？因为你看一下，如果我把这个地方做平方，啊，这里也给它做平方，那平方完之后呢，来，当然就展开啦。二次项的话 ，a 加 b 的括弧平方等于 a 平，好 sin 平加2ab 2sin cos 好。sin 西塔 cos 西塔，好，再加上口平，好，就等于左手边啊，右手边这里是7/4，对不对？好，当然这个地方呢，你要特别注意哈，因为我们前面讲过平方关系，sin 平加口平就等于1嘛，所以这里就会变成1加上2倍的 sin 西塔 cos 西塔，好，就等于7/4，会不会？好，所以记住哦。sin 西塔加 cos 西塔的括弧平方等于1加2倍 sin 西塔 cos 西塔 ，OK， 好，所以当然第一小题要算的就在这里了 ，sin 乘 cos， 好，所以先把1移过去，好，叫做减1，7/7减1等于多少？我就写过来了，好，第一小题我就从这里开始好了，好，所以这里移过去 ，sin 西塔乘上 cos 西塔。7/7减1等于3/4，然后呢乘2移过去变除2，所以叫8/3，对不对？好，所以这个答案就直接出来了。OK， 好，所以第一小题的部分这个很重要哈，因为后面的题目都要靠这个数字来继续往下算。8/3。好，第二题一样，刚刚求的是 sin 西塔减掉 cos 西塔。好，看到这个东西也是欠干嘛？欠平方，对不对？哎，你说老师，你给他平方之后，最后答案不对啊？没关系，最后求的答案我们再给他干嘛？开根号就好了。哦，先平方，然后最后再做开根号，然后就这只是一个手段啊，所以我把它做平方，那它就会变成谁？直接写喽，1减2倍的 sin 西塔 cos 西塔，有没有不懂？应该可以吧？哈，因为前面都推导过了哈。a 平加 b 平就是等于1，然后减2ab， 然后就变成这样子，所以答案在这里。但是呢，我们继续往下算，这个地方是不是要变成1减掉2乘上8/3？好，所以就约分完4/3，1减掉4/3，1/4。好，所以呢，你最后算出的答案是平方之后是1/4，所以呢 ，sin 西塔减掉 cos 西塔，开根号，哦，本来有，然后我现在把它开根号。然后开根号是不是等于正负2/1？但是小七呢，不要两个答案都写上去，因为这题有题目告诉你是它介于0度到45度之间，所以有一个人比较大，有一个人比较小。好 ，sin 比较小 ，cos 比较大，所以小的减大的当然是什么？哦，负2/1，哦，正不合哦。10题里面有9题是负不合，对，啊，所以比较习惯的写负不合，好不好？好，所以正不合。啊，叫做正和的定理啊 ，OK， 好，所以有问题，答案是等于负1/2，可以吗？好，好，好，所以呢，这是第2小题的部分哈。哎，记住哦，这是一个手段哦，平方都是通常这样来做哦。那再来3次项的公式哦。A3 加 B3， 好，公式还记得吧 ？A3 加 B3 等于 A 加 B 乘上 A 平减 AB 再加上 B 平，有问题吗？这叫分解式，对不对？这是其中一种哦，有印象哦。还有另外一种是什么？你还记得吧？
好 ，OK， 那我就不写了。来，我们这里会用到这个东西哈，请看下这里，所谓的 a 就是 sin，b 就是 cosine， 所以这里是要变成这样子。来 ，sin 加 cosine， 好，乘上这里有一个 sin 平加 cos 平，有没有看到？哦 ，sin 平加 cos 平，所以我1直接写1，会不会太快？好，现在有点太快。好 ，OK，sin 平减掉 sin 乘 cosine。好，然后呢，后面还有一个加口平 ，OK， 好，这样写就很清楚了哈。来，那接下来很简单，因为呢，sin 加 cos 在第一小题就算出来了哦，它是等于3/8，好，在这里，哎，这是乘的，对不起，来，啊，题目有给我，好，7/2，好，谢谢，所以这里是7/2。好，然后呢，再乘上后面，这里是 sin 平加 cos 平是等于1，好，所以它是乘上1减掉 sin 乘 cos 是3/8哦。好，就这样子，所以最后答案就出来了。来，它是等于7乘上5/8，所以答案就等于16/5/7。好，最后第4题，其实这个玩这些东西啊，什么 A4 啊。哎，搞到4次方其实也没有什么，你就把它变成平方项，对不对 ？A 平加 B 平，好，就把它想成这样子 ，A 平，好，加 B 平这样子。啊 ，A 平加 B 平呢，我们再推导一下，它是变成 A 加 B 的括弧平方减掉2倍的 A 乘 B， 有印象吗？哦，4次方的公式要这样来弄。那当然这个地方呢。2个 a 平乘 b 平，所以它可以变成这样子喽。我直接把它写了哦，来 sin 的4次方西塔加上 cosine 的4次方西塔，题目要我们算这个吗 ？OK 吗？好 ，a 就是 sin，b 就是 cosine。那这地方是不是可以写成 sin 平加 cos 平？好，减掉2倍的，这个地方都有平方，所以我可以把平方一起拿出去，所以它就变成 a 乘 b， 那就是 sin 乘 cosine。结束了，就这样子。好 ，OK， 好，少了一个平方，对，谢谢。有人跟我讲，我自己想到。好，所以呢，这个地方有没有问题？那当然，这个地方就是 sin 平加 cos 平等于1嘛，啊，1的平方还是1，减掉2乘上2个相乘，好。2相乘多少？3/8，好，所以乘过来啊。好，数学老师都要自己这样踢笑的话，才会上的比较快乐一点点啊。减掉3/4，啊，哪里没平方？哦，这里没平方，对不起啊，谢谢，好 ，OK。好，所以呢，这里地方要变成3/8的平方。其实我故意弄错，看你会不会抵我一下啊？那所以64/9 ，OK 吗？好，3/8的平方。好，那约分完32，好，所以呢，答案就是32/多少？32/9，所以等于32/23。所以4次其实没有什么哈，你就这样玩。这东西是在1年级的时候，1年级的时候玩过这种4次，好，慢慢弄。所以你这个地方就有连贯性的东西。好，那怎么那么喘啊？来，我们把这一题右手边的我讲个大概就好了哈，然后呢，让你接下去往下算哈，因为它给的东西比较不一样，它给的是 tangent 加 tangent1/，你要做一次整理哈。tangent theta 加上 tangent theta1/1，好，等于12/25。好，他给这个呢没关系，我想办法把它变成 sin 跟 cosine 就对了。好 ，tangent 是不是 sin 除 cosine？ 好，那 tangent1/1就是 cosine 除 sin 咯。好，因为它颠倒过来嘛。好，来，抱歉，我这里写加。好，是不是 cosine 除上 sin？ 好，就等于12/25。好，所以这个时候呢，两边要干嘛？当然是通分啊，对不对？分母不一样，当然没办法加在一起，所以我就把它做通分。来，你乘 sin， 那你也乘 sin 了，所以就变 sin 平了。好，那所以下面是不是等于 sin 乘 cosine？
好，那同样道理，这里乘cos，上面乘cos，所以上面就变口音了。好，就等于12/25。所以呢，基本上，刚好上面又变成谁了？1，好，3加口平1咯。所以最后 sin 西塔乘 cos 西塔就等于多少？颠倒过来就好了，对不对？sin西塔乘 cos 西塔1/1，颠倒过来，那这里就把它颠倒过来，25/12。好了，有这一坨之后呢，你就可以继续往下算喽，听懂吗？好，所以第一步骤就是这个比较重要而已。那剩下的呢，一样好。我不小心把第一小节算出来了，哦，这就是第一小节答案了，好，25/12。然后呢，第二小题、第三小题一样，好，你在下课的时候有无聊，好，的时候算一下，好，我们先休息10分钟。